我们新款的红旗车主们一定要注意，仪表台上面有个很严重的设计缺陷，就是这个空调的储物口，它在里面是直通空调管道的，但是外面这个开口还这么大，平时一些小零碎物品很容易就滚动进去了，掉进去就拿不出来了。开空调时在里面想来想去的特别闹心，苍蝇、蚊虫和零食残渣掉落进去，时间久了还会散发难闻的味道。为了避免一些没必要的麻烦，我们可以安装一个专用的保护罩，它背面采用无痕胶固定，安装特别简单，撕开背胶对准出风口粘贴上去即可。装好以后丝毫不影响空调的出风量，隐藏的设计与边缘齐平，表面磨砂的材质与仪表台融为一体，看起来美观又自然，防止掉落异物效果嘎嘎好。安装了以后满满的安全感，还没安装的车友们同款给你们放在左下角了。